One day, he saw his reflection in the water and cried, "Nobody likes me. I am so ugly." He decided to leave and went far away into the forest. Then, what happens to the ugly duckling? 好，阿燕老师，刚刚我们第一个班是哪一个动物？刚才哎，对，有动物吗？有啊，有动物啊。我怎么没有想到？没有看到有动物吗？妈妈，有是什么动物？第一个班天鹅，对不对？哦好，我们第二个班呢？哇，也是跟它差不多的。真的吗？哎呀，天鹅啊，不是啊。没有天鹅下面还有一个丑小鸭。对，嘿。哎呀，那个丑小鸭好看啊！哈，爸爸妈妈应该都知道它的故事，对不对？我稍微叙述一下，那个狮子班的爸爸妈妈都在前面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举个手好吧？哎，OK， 好，那我赶快叙述完，赶快哦，你们摄影机准备一下哈。你看我讲完它就开幕了，你看多好啊！为了你们，你看，好，来，爸爸妈妈不要忘记给他掌声鼓励一下啊！狮子班的小朋友所带的哈，可爱的丑小鸭。The water is lovely.
哇哦！台上我们的小朋友这么努力的跳舞，台下的爸爸妈妈双手再借给我们，一起打打拍子，来，用力，用力！
如果你们